今天妈妈早晨问我们想不想吃包子，想不想吃馍馍，说我晚上看直播嘛哈，看一个美女小姐姐在那儿做那个葱油饼，哇，她摆摊摊了，我觉得好好吃哦，我就说那不然我们做那个葱油饼吃吧，那那种馍馍了，给你们看我们这个葱是长的。妈妈喊我直接测算了，测到我们那儿又放些葱饼后头，反正就一直有吃的，一年四季都有吃的。妈妈，你看哈，还要不？炒手吧。就切成这么长的干的。有的啊，洗的。吃到不吃这把吐就是。来，把这整好了就放整油锅了。好，踩到苍蝇粘了。哦，我就说为啥子我在屋头踩粘圆圆的，肯定就踩到这个。踩点儿杠，它粘。我看它就是差不多这么塌。请用人家，请用人家就把这干锅就拿继续。那就把那个锅拿过来就噻。要得哦，嘎，要得。基本上都是油炸的，要扒了口感才好。他说就是外酥里嫩，我们这儿倒一点油，然后往案板上弄个，把那个面的表面弄点油，它就不粘手。就是把这上面撒个油，它也不粘这个案板。做个手膜，这样都不得粘我的手了。这个指头门干净。锅里要好点吧，我这全是油了。哎呦喂！妈耶！妈耶！煮脱了哈，把面摊开你就往后头放。啊，你把菜盘整的这不面，哦对的，直接往后头直接拿过来就干净了。然后把它卷起来。他再想来。在菜盘上就还没有做出来，婆婆一看就说啊，就做得好。你一个巧水媳妇儿。下锅了。会儿是又下嘎的嘎。按圆一点。东瓜菜说的就是他们就是有点还是这些哈。料蘸，看到有点啥。哦，这个才是啊。哦，妈耶，这叫啥个哦？是不是葱油饼？哦，80。往上上那个。 80，你看哇。比较最多，我听说比较重视。可以。坚持是要先把你放平。这儿还煮了个汤，把葱头下进去就可以了，好像。不是得我煮的哈，我只是下个葱头。可以开饭喽！可要干净，咬的吃。给他们舀点汤。啊，舀到手上了，好烫啊！是叫我可不可以摸你的耳朵？人家现在好流行说烫了，摸摸你耳朵哟，摸一下，摸一下。啊！干什么？你看到妈妈就笑了啊！哇！什么妈了？松手，我吃饭了。松手，松手，松开，松开，松手嘛。今天番茄看的。啊，好安逸啊！妈呀！烫不烫啊？哇，这个黄很安逸。我就喜欢吃黄酥酥的。就这儿，就这儿，热吃。啊，有星星吗？有星星，有热。你是不是要它里面的星星？啊，还加油。你没给点油呀？没个油，但是可能要咬2-3口。我咬了1口，里面又没得了。没有想象中那么外酥里嫩，可能我们第一次做还是稍微有一点点失败。你要说是不是油头哟？整的样子酥，嘎。有好的。又酥，没得办法，要是那儿有是汗。又脏。就酥，饭来吃出来。今天大家拿去吃。他就完全吃了。他们过来吃嘛。他在吃就是很难吃啊。